电影经我口，档次全都有。大家好，我是阿星，今天要给大家介绍一部颠覆认知的奇幻之作《超新约全书》。在人们的心中，上帝是怎样的形象呢？长着白胡子的老爷爷，白发苍苍，笑容慈祥，一双眼睛闪着智慧的光芒，张口闭口都是“哦，我亲爱的孩子”。然而在现实中，上帝其实是个住在布鲁塞尔的死肥宅，天天叼着根烟，穿着邋遢的睡衣，坐在电脑前，舔着大肚子，整天琢磨着要怎么才能折磨这些渺小的人类。小女孩伊雅是不为人们熟知的上帝的小女儿，在她的心里，对于这个暴力又变态的父亲早已颇多怨恨。她不准家人观看除体育之外的电视节目，逼走了大儿子耶稣，对妻子大喊大叫。为了满足自己的恶趣味，故意制造着天灾人祸，甚至还制定了让所有人都备受困扰的人类普遍困境法则。理想的睡眠时长永远比实际多出10分钟。当身体进入浴缸时，电话铃声总会准时响起。掉在地上的是涂满果酱的那一面，打破的永远是刚洗好的盘子。排队时总是另一边走得更快。对于上帝来说，他办公的地方就是家里的禁区。不管是谁都不能随意踏入一步。这天晚上，睡不着的伊雅偷偷溜进上帝的办公室，在电脑上看见了他对人类做的那些事情。伊雅对此嗤之以鼻。第二天，在饭桌上就生气地质问父亲为什么要这样做，可是得来的却是上帝拿着皮带的一通暴打。在这一刻，伊雅积压多年的愤怒终于爆发，她决定要去推翻上帝的暴虐统治，并且要报复他，让他也尝尽自己受过的苦。当天晚上，伊雅就收拾好了行李，在哥哥耶稣的指引下，决定去人间寻找6个门徒。临走前，他偷了上帝的钥匙，闯进办公室，随便拿了6个人的档案，紧接着又用电脑给所有的人类发送了他们的死亡日期。这一举动让人类世界彻底大乱，人们在生命倒计时结束后，真的以各种奇葩的方式纷纷死去，甚至有些胆大的小伙在得知自己还有50年寿命之后，直接跳楼、跳飞机，做着各种让人意想不到的冒险行为，结果真的怎么死也死不了。上帝从宿醉中醒来，就看到了电视上播报的这些新闻。可是当他拿着把大斧头愤怒地冲进女儿卧室的时候，伊雅早就钻进了洗衣机里，来到了人类世界。来到新环境的伊雅觉得这里的一切都是那么的新奇。她缠在一位流浪汉的身边，请求对方帮助自己一同寻找那6个门徒。与此同时，上帝也钻进了洗衣机，准备将伊雅抓拿回家。伊雅在流浪汉的帮助下找到了第1位门徒奥黛丽，这是一位美丽的如同尤物般的女人。7岁时发生的意外让她失去了左手，从此她一个人孤独地生活在一间公寓里。她的身体依然是年轻的，但是灵魂却早已苍老。伊雅用小瓶子收集了奥黛丽眼里流下的泪水，并承诺今晚会给她制造一个美好的梦境。晚上被悠扬的音乐声弄醒的奥黛丽来到客厅，她看见自己失去的那只手掌正合着音乐在圆桌上缓缓起舞。她像是一位优雅的舞者，在舞台上向人们展现着自己绝妙的舞姿。奥黛丽紧紧地握住失去的那只手掌，这一刻孤独的灵魂终于得到了治愈。第2位门徒是个58岁的单身汉，他的心中一直有个要去冒险的想法，可是多年来只能坐在办公室里消磨着时光。原本以为人生就这样枯燥无味地过下去，直到他在手机里收到了自己的死亡日期，一瞬间所有未能完成梦想的失望全都涌上心头。他扔掉了公文包，坐在公园的长椅上喂着小鸟，吹着微风，感受着来自于自然的友好。伊雅找到了他，还充当起了他和小鸟之间的传话器。单身汉问小鸟，你既然可以自由飞翔，为什么只停步于公园呢？而小鸟却对单身汉问出了同样的问题。单身汉一瞬间恍然大悟，他披上衣服，追随在飞翔的小鸟身后，开始了自己的冒险之旅。来到人类世界里的上帝倒是颇为痛苦，先是在洗衣机里和脏衣服一起被搅拌冲洗，紧接着又被店里的女顾客用防狼喷雾赶了出去。去垃圾堆找汉堡吃的功夫，还被路过的小混混们狠狠地教训了一顿，最后鼻青脸肿的被送到了医院。30年河东，30年河西，果然是报应不爽啊！
这边伊亚也找到了第3位自称是色鬼的门徒马可。当马可还是个在沙滩上玩沙子的孩子时，他就对德国邻居家的女儿玛丽一见钟情。而从那之后，年幼的马可心中就升腾起对于女性身体的好奇。他偷偷地打量着遇到的每个女孩，但是心中却一直对那惊鸿一面的玛丽念念不忘。直到长大后，他依然单身一人，而且自己的生命也只剩下83天的时间了。他想在这最后的时间里找到一个相伴的女人。在伊雅的建议下，马可找了一份声音主播的工作，却没想到阴差阳错的和念念不忘的玛丽再次相遇。他们相约着来到马可的家里，躺在床上回忆着童年的美好。第4名门徒是个从小就十分沉迷于杀戮的弗朗，在知道死亡日期的那天，他就买了一把枪，来到人群聚集的公园里，瞄准着各色的行人。弗朗将自己称之为杀手，他迷恋死亡，热爱葬礼，而且从来都不会感觉到悲伤。但是这些年里，他却只动手杀过几只小动物。弗朗也是上帝制定法则后的受害者。他虽然结了婚，有着一个健康的儿子，但是却被诅咒永远不能和心爱的人共度一生。伊雅找到他的时候，他正趴在草地上聚精会神地瞄准着行人。伊雅凑近他的胸口，听到了他心中迸发的乐章。于是他引导着弗朗开枪射中了6秒后走过来的奥黛丽，子弹射进了奥黛丽坚硬的假肢里，爱神之箭也同样射进了弗朗的心里。在内心的煎熬中挣扎了好几天的弗朗，终于带着一捧花在电梯里向奥黛丽表明了自己的爱意。第5位门徒是位名叫玛蒂娜的贵妇人。在人们的眼里，玛蒂娜雍容华贵，衣食不愁，住在高档的别墅里，每天的生活不是购物，就是做着美容精致又小资。可是玛蒂娜也有着自己无法排解的烦恼，她的寿命只剩下了简短的5年时间，但是丈夫却还有39年的生命。她原本想在丈夫那里得到一丝慰藉，可是听完之后的丈夫竟然露出了一副如释重负的表现。望着这个华贵却又冰冷的家，玛蒂娜是如此渴望着得到一个人完整的关心和宠爱。伊雅带着她来到了一家马戏团里，当玛蒂娜的手和被关在笼子里的大猩猩的手握在一起的时候，她第一次感觉到充盈的爱意涌上心头。她当机立断地买下了大猩猩，将它带回了家中。此时的伊雅又开始动身去寻找第6位门徒。这个叫做威利的孩子从小体弱多病，在生命只剩下几个星期的日子里，他倔强地向父母提出了自己想要变成一个女孩的愿望。第2天，威利就套上了红色的小裙子，在同学们震惊的目光中，昂首挺胸地踏进学校。之后，威利结识了伊雅和其他几位门徒，他们花了1周的时间帮助着威利来到大海边。因为威利的最后一个愿望是要在大海的怀抱里去世。这一天的沙滩上人来人往，热闹非凡。看来有不少即将逝去的人都将在这里当成生命最后的归宿。随着倒计时1分1秒的过去，可是意料之中的死亡却远远没有到来。人们头上那个显示着死亡日期的标识逐渐消失，他们的手机也再次陷入了重启的状态。原来闲来无事的上帝妻子在家里进行了一场大扫除，又在清理上帝办公室的时候不小心重启了电脑，之前被设置好的那一切被再次清空。心情大好的上帝妻子哼着小曲儿，逐一修改着上帝制定的条例。天空被绚烂的花朵布满，冰川停止了融化，地球上再也没有了地心引力，人们可以随意躺在高楼外欣赏着美好的风景，就连海底也成为了他们畅游的宝地。女人们只和大猩猩跨种族生孩子，男人们也可以接替女人的能力怀孕生子。这个世界到处都充满了不可思议的神奇，而游荡在人间的上帝则被关进了一家监狱里。卑鄙劳作的他每天都检查着经手的洗衣机，眼巴巴地寻求着能够再次回家的方法。这是一部充满着奇异幻想的神作，不仅颠覆了人们对于神的以往认知，还放大了人类自身的需求，创造出幻想中的神奇乐园。如果现实的世界真的如同电影中所描绘的那般美好，那我们的生活也许再也不会被各式各样的烦恼围绕，
随心所欲地做着自己喜欢的事情，爱我所爱，想我所想，不用去在乎世俗投来的不赞同的目光，活出最本真的自己。好啦，以上便是本期的阿星谈电影，下期节目同样精彩，小伙伴们记得关注观看哦。